文狮犬文狮装甲车从一出生就身兼多职，为了让它在方方面面都做到足够专业，设计师们采用了一个惯用的办法，模块化。每辆全狮犬都是由一台通用底盘和底盘上承载的任务模块构成，每一款模块都针对独特用途量身定制，装什么模块就做什么工作。任务模块有单独的中央处理单元，只需接上底盘的电源就可以独立运作，完成相应的功能。全狮犬的任务模块通过螺栓固定在车体上，可以很方便地进行拆装。在野战条件下，只需一小时就可以完成模块组的更换，让全狮犬快速完成变身。全狮犬装甲车价格不菲，一台步兵战车型的全狮犬已经远远超过了同类型的装甲车辆，甚至比很多军用飞机还要贵，是名副其实的装甲豪车。除了良好的基本性能之外，全狮犬敢卖这么贵还是有它的道理的。它模块化的设计让它在实战中只需要6到8辆全狮犬，外加5个不同功能的任务模块，就能承担此前由12辆装甲车共同担负的任务。如此一来，车辆总数可以减少1/3甚至1/2，节省了为车辆配备的人力兵员，大大降低了后勤维护的成本与压力，也利于在战时迅速转换车辆用途，提升维修速度，保证战斗力。尽管全狮犬超重又超贵，登门购买的客户依然络绎不绝。2017年，位于波罗的海沿岸的立陶宛陆军开始陆续接收91辆不同功能的全狮犬装甲车，并将其改称为狼式装甲车。2018年，澳大利亚政府更是花费50亿美元采购了211辆不同模块的全狮犬，来取代现役的一些轻型装甲车。北非的阿尔及利亚陆军也在2020年初确定了采购该车的计划，预计到2023年将装备大约500辆全狮犬，再加上斯洛文尼亚陆军和回心转意的英国陆军，全狮犬已经拿下来自7个国家总计超过1500辆的超大订单。